屏东一名男子到这个盐埔乡的邮局 ATM 去领钱，结果呢，这个提款机没有吐钱，他就向另外一部这个提款机去操作。这个时候他顺利领了5000块，但隔天呢刷存折发现两笔钱都被扣了。他向邮局反映，那么虽然邮局把钱还给他，不过他仍然不满。他说：“小心了，提款机会坑钱。如果他没有及时去检查他的存折的话，恐怕损失大了。”民众到邮局的 ATM 提款，如果当时提款机没有吐钞票的话，那么你可得注意一下存折有没有被扣款。提款时真的要小心，因为这种乌龙扣款就发生在屏东县。一位王先生9号到盐埔乡邮局 ATM 领钱，结果提款机没有吐钞票，他转向另一部提款机操作，顺利领了5000元，但没想到隔天刷存折时，却发现被扣了2笔5000元的款项。就是那个账户可能是当日是那个营业日，好啊，他们就是当天第二天那个结账时间还没有结账，好，所以我没有发现这个。当时王先生发现后立刻向邮局反映，邮局在查证后也将扣的款项回复，但怎么会有这么夸张的情形？传出去回盘的是 OK 了，好，那个总公司电脑是好结账说是 OK 的嘛，但是回传的那个星期很短的时间就。秀逗还是怎么样，会有这种情形的很少。尽管邮局强调这种电脑线路问题并不常见，但如果王先生没有发现这笔乌龙扣款，可能就莫名的石沉大海。民众还是得谨慎检查为上策。追求张初华、王家庆、王月芳，屏东高雄报道。